们全家在美国这边感染了 XBB.1.5，到现在已经整整1个月了。那这个感染之后遗留下来的这个后遗症现在已经完全康复了吗？哈喽哈，大家好，我是虫姐，这里是美国夏威夷州。因为今天外面的这个夏威夷的外面的风很大，雨也很大我就不出去录视频了。今天跟大家就说一下我们就是全家人感染了这个 XBB.1.5然后呢后面主要症状消失之后，阳康之后也出现了一些后遗症。这个后遗症的话呢，现在在我们身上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其实呢，这个感染 XBB.1.5呢，对我们全家来说，在这里待了3年这个是症状最重的一次这个主要的一个症状感染的话，我就简单的说一下可能有一些朋友以前没看过我的视频首先我老公呢就拉肚子，然后呢后面呢他就出现高烧再有就出虚汗，再全身酸痛，还有就是短暂的呼吸困难等等他的一个症状大概持续了好几天的样子然后接着呢就是我女儿我，然后呢这就是我儿子虽然我们的这个症状有一些差异但是呢我们全家人反反复复搞了7天之后主要的一些症状都已经好了。可是呢这个咳嗽的这个症状这个也就是我们说的这个后遗症在我们每个人身上都体现了淋漓尽致那段时间呢，我就发现就是咳不管是怎么样就是咳，不管我想什么办法，它就是咳。咳了多久呢？一直是咳了大概有，我算起来咳了起码有2个星期就是从这个7天之后，这个主要症状全部都消失之后然后整整咳了2个星期。我女儿也咳，我儿子也咳，然后我老公也咳。我的话呢，那段时间的话呢，连拍视频的话也都咳反正就是不知道怎么回事，就是弄不好也像有很多朋友也是为这个后遗症困扰的这个情况一样的。那这个咳了这么久一直到现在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跟大家说一下吧先说一下我女儿吧。我女儿呢，她也是咳了比较久的然后呢，我发现她最近的话呢，多把星期没有出现这种情况了就像早上清早起来的时候，她这个痰也没有这么多了，然后呢，也没看见她咳了。然后我儿子的话呢，我也看他没有这个症状了不管是这个天气是不是变化了什么的他目前没有咳嗽。然后我老公是什么情况呢？我老公他的话呢，我发现他直到现在的话，他还时不时他有时不时会这样干咳他的身上还有这样子的一个症状，只是他这个他这个频率不高了，不像一开始一样的，好像就是肺都咳出来了但是就是说他的这个还是会偶尔会出现这种就是干咳的这个不影响正常生活了，这个你自己没有平时注意你也察觉不到对于我来说的话呢，我发现就是前一个星期，然后呢开始的话，我也就没有这种症状了，我就不会老是的咳嗽或者是说话的话多说一点，我就感觉好像我的嗓子就会被刀割了一样的那样子很难受。那个短时间真的是咳。到现在的话，包括看我直播的朋友应该也能感受得出，我就是从Waikiki 的那最东端一直走我做直播的话，我也没有这种感觉了没有就是说一说就感觉好像喉咙很痒就要咳没有这种现象了。这个就是我们一家4口就是这个反反复复咳嗽的这个后遗症目前的一个状态什么就是我们4个人感染之后，这个后遗症的恢复情况有差异了。我觉得个人还一个跟年龄有关我跟我老公年龄大一些，然后还有一个的话呢，就是跟你自己的这个活动日常的活动非常有关。所以就是说根据我自己的一个经验，你感染了之后，你这个后遗症，你多晒太阳多走动。平时的话，你的饮食稍微有规律一点，作息也有规律我老公就是个典型的，他呢喜欢熬夜晚睡，然后呢作息呢就是吃饭什么的都随着自己的性子来的，然后同时呢他还不爱运动。所以说就算是他平时体质比我可能好一点，我都发现他这个后遗症没有我好的那么快这个就是我的一个心得分享给大家做个参考当然每个地方每个人他的一个身体还是有不一样的把自己体验到的分享给大家做个参考，说不定有一些朋友他是有需要的好了，这个视频就说到这里感谢大家
这一段时间一直以来对虫姐的一个支持，也谢谢你们的关心和祝福啊！都祝大家平安、健康、喜乐。喜欢虫姐视频记得点赞、关注、转发，谢谢大家，马哈喽！